欢迎收听阿迪来开讲的单元台语话故事。台语话故事是以全台语开讲的方式，向大家介绍台湾的民间传说或者在地历史、风俗民情，希望对台语以及台湾文化兴趣的朋友，会当用声音重新熟悉台湾。来，咱就来开始咯。先跟大家拍招呼。我先讲啦，阿迪吼是我扫声啦吼。我是说吼，甲大家问考一下，恁食饱未？这个问话吼，敢若真笼统吼。早起嘛会拄着，嘛会当拍招呼，中昼嘛会当，暗顿嘛会当。恁约咧，大家听众朋友，你要看卖，我即摆是讲当时甲你问呢。好，来阿弟讲一个。你一拍一个招呼5分钟就过去。有啦。我想大家加减听得出来，我一开头应该就听得出来，我今日脑烧声吼。我已经讲啊啦。身体小可欠安，可能小可感着啦，应该是无2条线啦，是讲感冒无差啦。但是因为今日脑较烧声，就请大家较见谅啦。我今日声就会较奇怪，较怪奇一寡，或者是可能小可会烧啦，因为我会感这个脑疼所以凡是你嘛会听到这个脑疼，无共嘴内底声吼，换一个嘛是好啦。敢若新的来宾，对，我开始来宾了呢。这就请大家见谅一下啦。真好啊。顶礼拜歇困一遍，因为我来去出宅，去找一寡资料，真无用啦，世界拍照。所以都无时间佚佗，嘛无佚佗着，我足认真的呢。搁顶礼拜就是这个焦华先生，就是王焦华，就是这个我随李进亮的这个作者，会访问。我拢是讲我随你干杯。一般是我干杯你随伊啦。人我较客气。你啉酒较淡，较无胆啦。就是酒差无别人死嘛，你干杯我随伊。莫死病，死导游莫死病导啦。所以就有这本册啦，来介绍到伊的这个作品嘛，真侪开讲真趣味安尼。我们在大家听了有啥物感想？对，只是讲我今日声一直拢会维持安尼。我跟你听是就没关系啦，大家都见谅啦。还好啦，普通啦。我本来一直丢伫讲，我是毋是规矩搁加下一礼拜啊？我想者，敢若嘛无介好，尽量啦，我都讲。有时会对不起听友敢若会对不起一寡毋知送啊。我说我都尽量啦，那毋是介事，毋是介事。海涵啦，请大家海涵啦。我来拄开始咱爱来赶快开讲时间，有几个代志要甲大家讲一下报告一下，来报告一个，第头一个这个大卫头，就是咱的这个听友，当时嘛是真正有邀请我去台中教育大学的这个台语系演讲的这个原本的系学会的这个会长方进这边来参加华视举办的这个台语主播比赛得到第2名亚军，咱你才甲恭喜，甲拍破啊！这个真替欢喜啦，该恭喜哦！嘴真好啦，甲恭喜讲因为拢有伫听咱的节目，感恩啦！这是头一件代志。过来第2件代志特别来感谢咱这位听友的这个老话，伊这个标题叫做好运的听众啦。就是伊有老话有赞助，伊讲头一摆看到阿迪是伫公司台语台，咱在此感谢公司台语台的这个斗相共咱有机会接触到更较侪听众伊讲伊是讲这个想讲这位导览先生嘛太厉害啊，那么去找 podcast 来听啦搁伫公司的 podcast 听到阿迪讲一集爱准备10点钟以上，差不多是爱啦，搁较久嘛有啦，讲实在，实在是这个最认真。因为要做个上好的
吼，互咱的听友会当来听，所以就爱少拍拼、少用功、少认真呢。确实需要做真侪功课啦，讲实在吼，因为你还佫考虑讲我到底即个结构要安怎做，我即个内容吼真侪物件爱处理安尼。伊讲实在是足认真，嘛互我伫推广台语的路上袂感觉孤单，也就是讲伊本身嘛是一直有伫做台语的推广的人安尼。我嘛希望阿德会当继续做出优质的节目，永远支持你。伊就是安尼讲。真多谢，多谢你的支持。当时佫是选择即个挂金听门面即个方案吼，一边赞助即款方案吼，是即个金额较大一线挂金嘛，较大张，即个真感谢啦。真多谢啦，真感心，尤其是即个赞助以外感心的，有老话来互咱嘛写足侪字。所以讲吼，我有时想讲休困敢若嘛不对咧，遮侪人伫甲咱捧场安尼吼，所以真可能吼会当继续都个继续落去。对啊，所以就是即点就真正爱是咩来讲，感谢大家啦，敢若会使讲感谢啦，咱就尽量伫我身体会堪力的情形做会到的尽量做，做袂到就真正嘛无法度啦，咱就尽量。过来就是即个第二个嘛是有一个老话吼，其实因为 Spotify 即个收听的软体进前嘛有开放讲你伫咧每一集下骹会使老话只要咱有开放，但是我毋知伊原来还佫去后台，我爱伫后台看，看着我甲同意才会走出来，所以我无去注意着。那有一个是一个月前做 Chuck CHUCK，即个人是讲伊是用华语写来讲。请问会使甲 transcript 就是字幕啦，会使教即个字幕无？我因为想要听，但是即个台语伤拗我甲你讲诶啦，伤烂，需要听几落摆啦。我想讲，你若有安尼会听几落摆，我当然袂使囥字幕，哇，当然重点是安尼啦。嘛感谢嘛真歹势，因为我无去注意到即个老话。那讲实在进前嘛，一直有讨论着讲。到底要囥字幕无？毋过我其实讲实在，我个人真怀疑啦，就是讲我一篇故事无包含咱的开讲，就是4000外字至8000外字之间，一篇的长度，而且是全台文。你若是真正有法度看台文的人，照你讲，你应该听我伫讲啥。所以我若无阁转成华语，讲实在，你可能。你若是听我的台语，必须爱听几落遍。你看台文可能会搁较艰苦，这是一个考量。无啦，即嘛安尼来讲吼，我是感觉即个字幕吼，后盖再来研究啦，暂时按下啦。对，因为确实我是因为我的内容是有所困难啦。我的内容有够，你若是讲。你听台语，当时想要练习台文的人，确实是会使去参照，知影我讲的每一个字是啥物字。而且即马来讲，你若要去找资料，咱的网络足济啦，拢无困难。或者是你会暂时伫咧阮有法度推出即款的服务进前，目前还无即个心力啦。那伫我有法度推出即款的服务进前，有啥物问题，你都会使老话啦，加听几遍啦。有啥物问题你甲阮讲，阿得甲你回答。对，对我来讲嘛是一款鼓励啦。另外嘛是有当时透过咱即款的互动，互相嘛会使有一个学习。所以这是另外一款的做法。这点嘛是爱甲你即个 check 甲你讲一个安尼。像我最近就是去学迄个日语歌，阮的当初几落话。等，你前一阵仔毋是学客语歌，等我学日语歌。迄客语歌是安尼啦，迄是因为上伊的课，上客语的课客语的课老师伫教，所以我虽然毋是完全是要学客语歌，是要学客语，迄是附带。我日语歌本正就会晓啦，只不过是因为歌太济你嘛无可能拢会去唱着是。你加减你有接受，你就会成长啊。所以阮当初甲讲，你毋是会晓，你若学我讲，会晓嘛是爱学啊。教学相长嘛，就是安尼啊。修成呀。我咧讲毋对嘛，教学相长，温故知新，意思讲互相将进，互相将进安尼吼。
华语就是教学乡长啦，不是乡长迄个。啊，对啦对啦，不是乡长，啊，但讲款温故知新的意思，就是讲你若过有时候佫摕起理由来讲，来理由者，哎哟，无共款的感觉呢。3日无溜就爬上树，爱加溜寡。对。好，咱准备来进入正题，无我脑可能袂堪你讲，佮开讲伤久安尼。袂堪你讲较久吼。嘿，咱就即集咧，进前咱伫网络顶看有做调查啦，吼，就是讲即个先问大家讲，想要先听搭一个主题，后来即个大新翁即个主题先互大家提出来，就是讲，逐上侪人选即项安尼，嘛正拄好，就是前一阵仔有即个东岳庙的即个东岳大帝圣诞，各地也圣诞千秋，都有即个机会吼，搁较侪资料，甲搁较侪现实的真正的物件，通看。因为你有参与着啊，所以讲吼比较会搁较方便啦。对，所以就优先来做即个题目。我相信即个物件大家嘛真有兴趣啦，尤其有毋是所有所在拢大新人遮事件。哦，是哦。但是依然确实真济吼，因为咱讲全台湾有3大新将群。新将就讲新将的就是大新翁上济所在，一个伫咧桃园，大溪迄个所在，桃园啊。嘿，第二就是伫咧台北的蘆洲，蘆洲啊，泸州啊。第三就是咱宜兰泸州这两个。泸州国语华语也做泸州嘛。泸州这两个字有啥物需要替大家翻译给你讲？有人听无啊？你哪安尼讲？个第三个所在就是即个宜兰啦，这3个所在安尼。宜兰这免翻啦。那要讲新将的，或者讲大新翁进前咧，咱先来讲宜兰的两间庙，咱为这两间庙开始讲起。这头一间宜兰东岳庙，东岳大帝。东岳庙，你讲东岳庙东岳庙。过来讲前，旧历3月27是宜兰东岳庙的暗访。暗访，暗访。隔讲3月28是东岳大帝圣诞千秋，长讲是日巡。伊有分2款就是即个2讲安尼啦。咱伫进前时光的脉讲嘛有提起过，讲宜兰城隍庙，咱之前讲到宜兰城隍庙，伊的即个暗访甲日巡，咱嘛捌讲起过吼，伊的概念是共款啦。毋过伊是伫城隍圣诞，伫咱遮是旧历2月初8。那讲到城隍爷，咱先来讲一下城隍爷的代志。城隍爷，咱听友厝附近有城隍庙的，就凡事感觉讲，听到安尼奇怪咧，那甲阮兜附近的城隍庙，城隍圣诞敢若无共日子咧，这正常的。是是安尼咧，因为这就爱讲到城隍的信仰甲真侪神明无共所在。一般较普遍的讲法就是讲，城隍是来自对城墙、城墙甲护城河、护城河、护城河的这个信仰来的。因为你有这个城墙，就使保护城内的人，袂去受到外口的威胁。后来才豆转变成掌管司法甲刑事的这个神明啦。比如讲人死了爱往到地府，对无？咱进前这个时光脉讲，就是一直处理这个代志。对，这个过程是这个过程咧，就是城隍的业务。所以讲，城隍庙敢若即个公家机关共款啦，伫台湾各地拢有城隍爷你甲当做一款职务，职务。伊爱走流程就敢若警察局的分局安尼啦，逐个所在拢有分局长嘛，城隍爷共款意思。每一个分局长具体生日都无共啊，总无讲规定讲打一工生日的人才会使做分局长，无即个规定，就是大概安尼。所以讲。城隍爷也共款，像台北府城隍圣诞是旧历10月初1，大潮埕上有名的下海城隍庙，较早是旧历5月13。咱之前伫咧讲即个台语片的时阵，有讲到5月13人看人，就是伫讲即个物件。人看人是足老热的呢，就是你讲下海城隍生日啦。其实这个伊迄个时阵是11、12暗访，13日巡因为伊规模更较大啦，伊敢若暗访就2天啊安尼。这是自那以下海城隍庙来讲，是自清帝国光绪年间就记录的。
不二国咧，伫咧前2档啊，有人伫讲啦，讲有人去到下海城隍的即个东湾祖庙，就是伊本来过来迄个祖庙一看，则察觉讲，哎呀，原来城隍爷生日15月14啦。差一天安尼，做安尼，那差一天安尼啦。无啦，即马都有些即个物件是随在人欢喜讲的啦。只是讲过去下海城隍即个圣诞期间的活动啦，考仪是自5月初6就开始，一直到5月22哦，即个工的哦。安那不哩差不多半个月个，不哩长啦，差不多半个月啦，所以不管伊是5月13生还是5月14生圣诞吼，拢是伫即个时间来啦，这无啥问题。啊，若讲到咱宜兰的头城城隍圣诞是正月初6，所以佫无共吼。咱之前介绍过即个宜兰城隍庙，宜兰咱一都城隍都毋是头城，宜兰市的吼，咱一都城隍圣诞就是咱当讲的旧历2月初8。古城北路啦，西门我西门迄边，对，九城北路，不是城隍路，我说错了，伊伫城隍路，城隍街边，伊算城隍路，这是咱宜兰市的城隍庙吼。对。过来宜兰的即个东岳大帝岳帝啊，伊是伫迄个城路边呢，伊伫咧中山路。对。咱来讲即个东岳大帝吼，东岳大帝信仰较复杂啦吼，伊分做3大阶段。第一阶段叫做盘古时期，盘古就是咱讲迄个盘古开天，迄个盘古盘古开天，差不多是伫咧42000多年前，一讲个4万多年前，太遥远咯。这就是远古神话迄款啦。不过这跟台湾较无关系，所以咱大概讲过就好啦。大概知影讲迄是盘古的后代，或者美伦先例吼，诞下一对兄弟，诞下就生下啦，较文言的讲法，兄弟诞下毋是甲迄条意思，毋是雕像啦，诞下是圣诞迄个诞吼，诞下一对兄弟，遐或者金贤是即个东华大帝，小弟金凤师吼，凤即个字就是咱讲一般咱若鼻音叫做卿。就是出镜的镜，出镜迄个彩虹迄个虹，但是本音叫做彩虹的虹吼。你当我只用虹啦，金凤师，镜甲虹，一个镜甲虹甲对吼，所以就是即个鼻音文音的差别啦。伫遮咱讲金凤师，话语会看用的所在啦。即个小弟金凤师就是为东岳大帝，遐叫做东华大帝，东华也可以啦吼，就东华东岳安尼。到了神农氏的时代，你讲古早即个皇帝一代过一代吼，古早远古时期啦，到神农氏的时代，甲封做即个天福道官，这别拢听过准拄煞啦吼，因这大家拢无需要记，尊称泰山夫君，掌管天仙六界，知影讲伊权力迄个时阵足大啦。但是敢若无啥人捌呢。伫咧上古早时期，因为这较早属于太古时期嘛。第二阶段到了第二阶段叫做远古时期，都叫做盘古时期啊。当叫做远古时期。远古时期，迄时咧来照着即个中原神话的体系，天地是由即个5座大山所即个挺调咧。这5粒山头拢真有名啦，但这大家加减拢听过，包含东岳泰山、西岳华山、南岳衡山。北岳衡山北岳衡山甲南岳衡山的迄个衡字无共款，南岳是平衡的衡，平衡。无记，北岳是永恒的恒，永恒的恒两个拢恒啦，但是即个字无共款。还有中岳上山，够中哦，毋是即个咱坐车去台北迄个上山吼，伊是即个山字头，佫一个高处不胜寒的高。做上山，高耸的那个字啦。是安怎？是这个5座大山内底地位上悬，说是东岳泰山呢？就奇怪，一般咱认为讲正中是地位上悬，对无？因为伊伫上东边。是安怎上东边重要？上大先会看到日头的所在。东方日出是，就有了生命初始。孕育生命的意义咯。但是咧，有生就有死，有人就有鬼，生死是一体两面。
泰山有孕育生命的意义，也变成人需要魂魄回归的所在。所以是安讲，这个东岳大帝也管因素就是安尼来。后来咧，因为又搁受到中原历代帝国皇帝这个推崇啦，就是推崇中原帝国登山迄边啦，虽然讲甲咱遮关系无遐大，但是确实有受到这个影响嘛。咱的信仰是安尼来，伫咧遐会举行这个封神大典。总共一句就是，东岳泰山伫咧这第二阶段，已经是讲是能够通天达地、上达天界、下达18层地狱的神山的化身啊！这个时阵为甲山结合做伙山神的信仰。但是伊山神已经是因为伊伫上东边，五大名山的上东边，所以有这个生甲死的整合生死的这个意义伫咧。好，你先休困者，啉一撮，迄落再搁继续，无吼愈来愈烧声，人伫要听无咯。好来，大家小等我一下。我来第三阶段受到封神演义的影响，封神榜捌听过对无？故事当中咧，商朝、商朝，当然一般讲商朝啦，咱讲商朝。商人的商，武成王黄飞虎，我遮都无用闽南腔啦吼。黄飞虎一家咧，看袂过紂王博业无道，带4个囡仔甲部下去投靠周武王。武王发詔攻城了后，公主也伫封神台上，奉着玉清太上元始天尊之命，册封黄飞虎做东岳大帝。因为这个有功之事全部拢封神啊嘛，做封神榜。封做神明，毋是讲伊做封神开迄个封神，该称呼啦，互伊一个职务啦，是，一个官位啦。此后咧，当年旧历3月28，就举行这个祭祀的典礼，庆祝东岳大帝圣诞千秋，就是安尼来。这时伊就已经是掌握这个人界的贵贱、功名、寿命，这是人界，还有冥界。18层地狱6暗普及，应该是安尼读啦吼。75死生死之期，75死是啥吼？毋是讲75间公司啦，75死拢是阴曹地府内底单位，掌管地府各种审判业务。地府的这个范围嘛足宽的，当然，甲咱顶悬的人间共款啊。你比如讲总统府下骹嘛足侪单位安尼吼，共款意思行政院下骹足侪单位安尼，总共做75司啦。其实你若伫咧即物教育部啦、行政院下骹嘛真侪什物司，就是安尼来公司的司。那各种业务单位嘛有讲72司、76司，但是加减差一撮吼。这个总共一句尊称东岳仁圣大帝，东岳仁圣大帝。若较熟的啦，叫岳帝爷、岳帝爷公、岳帝爷祖、岳帝爷拢会使吼。像我家己拢惯习我叫岳帝爷。有当时我惯习我讲大帝啦，大帝啊，好，免捌字啊 ，OK 啦。伫遮补充一个吼，头城咱讲到头城嘛有东岳庙哦，头城有城隍庙嘛有东岳庙，宜兰市嘛有城隍庙嘛有东岳庙，拢一组就对了。当头城这个东岳庙的岳帝爷圣诞是伫咧3月26，平宜兰的早2天。毋过这甲生命本身就较无关系，咱都讲生逢是每一个生逢拢无共款，所以生日无共。是安那咱才会无共咧？因为咧，你若共一工吼，即个顶头冬季的强蹦，对啦，掠孤招臂，我要来教我都无落去遐。啊，素人为难也是分开好呢。要去头城，都无都出宜兰，来宜兰就对袂着头城，所以日子小可差2工。我想即个大地袂生气啦。是啦。过来咱大家讲到即个顶头甲大新人有正大的关系。因为宜兰即个旧城区，咱真正伫讲时光的袂讲，一直伫旧城区说来说去，大家对旧城区你若有听了，可能大概也有一寡概念，你大概会知影吼。即个旧城区的即个城隍庙甲东岳庙的圣诞相活，一个城隍爷是2月初8。东岳大帝岳帝爷是3月28，差不多过半月较加啊，就较加一撮。后来咧，就互人讲办活动办到遐哇伤过劳民伤财。后来因就讲好讲，即个客数的年份伊目前主要是以即个
民国的年份来算啦吼，这个客数的年份呢，就城隍庙主办；双数的年份呢，就是东岳庙主办。一来轮一届安尼就对啦。嘿，咱就是无遐晚吼，劳民伤财，有的人两边拢拜啊，拢支持。小分配一个啦。是吼，若无主办的迄边就是我另外一边，我赢就对。我今年无办，我赢安尼感觉，就是我出阵头去你遐。对，我赢甲恁敢若做客啊，共款安尼吼，这样安尼是真好啦。小分开者。是讲安尼啦，因为随人有随人的做法较关系，吼，两边无共款的人。后来安尼合作咧，实在是较无遐顺遂。我这拢是讲较好听。这个个中的一寡来去，咱都无讲较济。一寡内幕都毋爱了解遐济啦。则就个变成讲，迄年无主办的迄间庙，咱就较压贴一撮，压贴咱则较无讲了，压贴就是讲较收手一个，较内敛一撮，较约束一个安尼吼，就是较低调啦。安尼讲较紧啦，秘手一个吼，真侪讲法啦，莫遐含安尼。你共款会使绕境绕境，安尼唱叫诶。你共款会使绕境做活动，但是咱就是规模都较细啦吼，总是莫抢人风头。或者变成安尼。事实上咧，当年城隍迄就是东岳的出巡，拢是宜兰溪北地区，南洋溪以北。溪北地区上大的民俗活动，这几冬啦吼，因为疫情的关系，都毋敢舞伤大嘛，真正是不是有即个停办。毋过无去出巡，即个车队啊，大新人当初是若是正常有伫出巡的吼。当老这个时阵是一出去是几落公里长哦，车队之济。免怎讲，毋是讲莫讲恐怖，讲很壮观啦。对，恁若徛伫遐看吼，进前你若徛伫遐半点钟过吼，你规队还未行了，还未行完，都速度嘛慢啦。无啦，因为人因咧行回报啊。还有拜庙的问题。对啦，到庙前拢爱拜庙。有些个落个重点者吼，讲祝福者安尼。对吼，是足老者的咧。是。咱进前伫咧时光的脉讲上尾一集。有即个大家也提起过，讲宜兰的新名出巡，你真少会看到咱一般想会到的迄款顶头。咱顶个捌提起过即件代志。宜兰差不多会使讲是无啥顶头，毋管是即个人灵人师、艺歌、送工灯、夜工灯、花鼓灯、大鼓灯、跳鼓灯、车鼓灯、白景灯、德马灯、布马灯、悬桥灯、七响灯、大量线、牛犁歌灯、看望歌灯、草下公灯、桃花过道、12宝遮灯，基本上拢无。原则上咱遮是以大新人为主啦。是，这是基本上阮拢无。毋过咧。北管顶头都有啦，你出阵一定有北管吼。对。而且较早嘛真侪北管顶头，咱讲因为北管宜兰是足老一个迄时阵吼。咱过去嘛捌介绍过宜兰的即个北管乐派之争嘛，有一集安尼。迄时就有一件我当初惊讲伤远，逐个又袂倒来，又袂倒来，所以就无提起的代志，就是北管甲大新翁的关系哦。北管是传统音乐或者戏曲的一款吼，有主题戏啦吼，或者是即个单纯音乐的演奏主题班。那甲大新翁有啥物款的关联呢？这咱后半段再来解释，今嘛咱先歇困一下，咱们继续回来。OK。你即马收听的是阿德来开讲的 Podcast 声音节目《台语话故事单元》。伫即个单元，你会使听到台湾的民间故事、在地历史，也佫有特别的风俗民情、都市传说。我会用台湾的本土语言之一台语来陪伴你做伙熟悉咱家己，也会邀请甲台语作品有关系创作者来开讲，介绍好的本土语言作品给你，希望你会介意。那安尼，咱就继续听落去。
好来，咱继续回来。好，大家好咯。保养我的脑后啊，会看你别看你，唔知影。尽量啦，尽量啦，系啦。好来，顶半段哦，伫咧咱上落尾的所在咧，讲到北管镇头甲大新人之间其实是有关系。这边宜兰东甲庙的日巡，吼，前几工啊，前几工啊，我去参加这个宜兰东甲庙的这个日巡，都邀请到听讲是台北历史上久的台北潮港灵安社啊，那是以大潮埕迄边的腔口，应该是灵安社啦。台北潮港灵安社来出阵，听名就知台北潮港灵安社信仰中心就是大潮埕的下海城隍庙。无错吼。根据着记录，伫咧清帝国同治10年，也就是西元1871年的时咧，这个大潮埕这生理人趁了有百个吼，大家集资吼，大家捐钱，为长山的福州请人做两仙大新翁来。大新翁是较早就有啊，只是讲这个文化有这事件，无是另外一回事吼。这个刻两尊大新翁来，也就是七爷谢必安谢将军，甲八爷范武求范将军。自此咧，就来结合着北管的子弟班，成立灵安社。吼，就是安尼来。这两仙老祖啦，吼，这老祖吼，老祖平常时吼，嘿，都踩伫咧下海城隍庙内底。当然这单已经算讲是古董啊嘛，百外当的物件，袂使叫物件，百外嘛算新尊啊。所以都。原则上应该当拢无伫出巡啊啦，像咱遮嘛是共款吼。想绕啊啦，宜兰东甲庙的即个两尊老祖嘛是拢踩伫庙来拜，因后来有个做新的，这两尊都无佫出来，因为你嘛惊害去，这种古董咧，拍了啊，煞对啊落去啊啥。因为你喺伫外口行伫海的时候，这种古董啊毋敢甲叮当。惊古董啊，洗个擦安尼毋好啊。这边台北的这个灵安社。甲七爷八爷来到宜兰，离顶边已经过了99冬。我要100年，因无来到台湾哦，因为七爷八爷无打到台湾来，打到宜兰来啊。你看偌久吼，有影是互即个宜兰东甲庙确实真有面子，这是足大的即个北管镇头吼。那宜兰本身这方面呢，就爱正讲爱讲着北管的代志啊。咱一直讲北管吼。来，咱之前讲过。宜兰这个所在自从出现北管的西皮福禄之争了后，吵吵闹闹，斗争是一代斗过一代，自较早野刀来烧台，到后来拼阵拼人才，两方不和啦。是讲分古吹下较较现甲大新人三地带，根据一位合作。黄文朴我毋知倒遐人吼，所以我都用姓黄啦吼。那宜兰人我就念黄黄文朴的即个民俗研究者，人真正有甲民俗研究吼，写甲通出册哦，写几落本册，人正讲是有伫认真研究的。伊的讲法吼，根据即个人的讲法，黄文朴的讲法，当年伫咧宜兰北管分离做西皮福禄两派了后，经历过。即个鼓吹毋举菜刀，现在毋摕咧摕叉刀，即款买命的过程了后咧，豆豆啊嘛进入拼阵头的情形，就莫出人命嘛，咱拼阵势就好啊。已经换方向去啊啦。所以咱讲输人毋输阵嘛，就是即个感觉安尼。即个过程咧，其实就是伫咱进前 EP48豆腐倒下番薯皮，宜兰北管乐派之争，用上在地的即个北管上间来讲，宜兰北管乐派斗争的故事当中，都拢有讲起。其实这都有甲即个过程演变，咱个讲出来啊。当西皮福禄两派之间决定放下刀立地成佛，毋是拼阵势，立地拼阵势，无成佛啦，大家拢个人吼。有一边新明生日的时，咱开始就换拼阵势，拼阵头啊嘛，咱莫烧杀，莫烧台啊嘛。西皮派咧，就派出良阵来出阵，就是咱讲即个人良人师即款的即个良啦，即声咧，伊出来了，福禄派就想讲。好啊！你事先毋免烧照门，一声就甲即个亮灯光出门，拢免烧通地节吓我的面子是毋是？
哦，你安那阵势较大，咱输人毋输阵，对无？你新娘晓拜年，好啦，台南人讲晓拜年啦，好咱讲你新娘晓，咱可能会讲你新娘晓拜晓，既然你讲晓，嘿，就是死某啦，吼，晓拜晓。是会使实现你的愿望是无？哈，即句是一般你若有看即个七龙珠即个红仔册就知影啦。后一摆福禄派就做一身神明的大神人来甲伊对赌。是倒一尊神明咧，叫做中坛元帅。中坛元帅你若较无熟，咱甲换一个名吼。即位咧，毋管要坐公车、计程车还是火车，人拢无爱互伊坐，是安那？知影无？毋知。一上车，阮将若看到伊，就咱讲，哎呀，是三太子李落车。李落车，所以就是叫伊落车。这嘛有一个最好笑故事李落车。其实是叫做李落车啦。李落车，但到这个李落车这个笑对，是安那福禄派要讲出李落车来斗阵头咧？叫你落车，你搁坐伫遮。那小可知影你落车故事的朋友就会知影吼。这我大约甲讲过啦吼。伫封神演技当中，你落车细汉的时，虽讲伊后来敢若嘛无大汉过，因为拢细只感觉吼，较无法大汉吼。有一天伫咧海边啊耍水。伊迄条混天绫的，就是迄条满伫咧身上的布，伫咧海水内底洗一个东海龙宫选啊地牛翻身。咱讲地牛一换景高粱去海泳，毋对咧，我龙宫都无收到消息讲南面去泳，地牛是变什么道啊？所以咧派出龙宫三太子敖丙，或者敖丙啊，不是敖丙或者敖丙啦，这字念敖吼，就是你若华语就是孙叔敖的敖，反正大家都想讲孙叔敖是相对无重要，就是这个敖丙或者敖丙往到海面去一探究竟，怎知是一个高死囡仔伫遐车跋柄，正囡仔哩啊！一个是东海龙宫，或者东海龙宫的三太子，一个是李家的万仔囝三公主，抽龙筋的，你真巧，两个话不投机就比武力咯。像在李家这个三公主李落车，混天绫乾坤圈在手，又卡打红火轮，发力无边，骁勇飞翔。龙宫三太子不得败下阵来，落车手握乾坤圈，为头顶一个安尼削落，倒去啦，安尼个削落了。龙宫三太子一尾活龙煞变死蛇，等下地底变干咧。落车还无放伊煞，龙筋甲抽出来，真酷哦！下伫裤头做腰带，这就是传说中的落车闹东海抽龙筋，就是安尼来吼，龙筋拢甲抽出来。所以讲这囡仔有够个跳啊！自细汉个性都毋是介好。讲倒来北管的代志吼，西皮一派看到福禄派讲出三太子李落车，心内知知，因对这个典故拢真了解，就是你讲这个落车抽龙筋这个典故，想讲要甲阮压落底是毋是？好啊吼，是你不仁，就莫怪我不义。搁再后一回庙会斗老日。你落车风声开，我派出托塔天王李靖来甲你治。李靖是啥物人咧？李靖就是李落车的老爸。阿爸，两人关系无介好，对无？而且李靖佫真够人情检讨，情绪勒索。当时落车闹东海，佫杀死龙王三太子。但这老爸李靖看代志袂收煞，为免祸及家门，要求落车以死谢罪，平息东海龙王的怒气。这关有人看过啊？落车一听，也未自杀，就生气到半小时。哪有老爸无要顾囝儿，说爱我来去找死。李靖就讲你这个不孝子啊！爸母精血成就你的肉身，你毋知感恩，佮种下这款灭门祸根，要甲我生气，你敢有迄个面？生气嘛，老爸嘛生气，佮人情检讨啊！你拢我生你个啦，意见较济呢。佮这无乖，拢无听话。佮害到阮规口罩拢出代志。落车一听讲好，
既是安尼，我肉肉口骨全含你，你负荆抹黑到遮止，再有来世卖相误，一见便是冤仇人。拢无熟悉啦，以后啦，如果有轮回来讲，伊是无安尼讲啦，就是肉肉口骨安尼啦，嘿啦。宜兰腔讲寒啦，真侪所在讲行迄只寒，对，你讲行也可以，讲寒也可以，那宜兰腔会讲寒，迄个钱寒你啊未？我拢寒你啊咯。就是讲，因为爸母，因为这个意思是讲，你咱讲身体发肤受之父母嘛，爸母互你这个身躯，所以就下骨啦，所以拢身躯我规气我拢互你啦。就是好，你互我的，我全部拢含你，我买啊，咱就从此以后田无沟，水无流，水无流空气奶，就是安尼嘛，所以人讲爸母情血嘛，这个肉肉口骨拢含你安尼，好佳哉。因为师太厉害，佫家做安尼，这另外代志。你看甲真认真，拢有给你吼。老车虽然骂心无啊，毋过咧，伊的师傅太乙真人暗中援手，保住伊的元神。是讲这个李靖心肝嘛，确实小可雄啦。老车人肉肉口骨含爸母。照你以后是甲你无来去，想在李靖后来一知老车可能复生再重来，心肝竟然掠瘫痪，走去甲伊来迫害，才有李靖收老车这个故事。后壁佫迫害安尼，幸得太乙真人老后手，后来以莲花莲藕，莲藕是啥？莲藕啊，莲藕吼，莲花莲藕中属肉身，才会当再现人世。咱会使讲自此其实真正李老车甲李靖是真正拢无关系啊，因为我该行李拢行李，甚至迄个时阵讲伊的身躯歹体嘛拢无。我当初是肉肉口骨是甲李靖断情义，对无？但是李靖来迫害伊的终生，迄就正讲是结冤仇啊，这已经是两回事啊。等于讲断绝父子关系就已经崩了啦。是，后来经过种种故事，两人关系才有较平复啦。迄就是拢有做故事啊啦。当然，你讲是我老爸，可能嘛无真啊啦，但是咱就是后来变成讲即个天改东输的关系啦。但是伫咧即个不管即个斗争当中，就是你讲出大即个三太子我就讲出李靖，就是调咁要甲你压落底意思啦，因为拢知影典故啦。是老爸嘛，拢是我恁老爸啦，我恁爸，就是即款感觉安尼吼。即个不管斗争转变成大新翁的过程当中，两派之间为着要拼一个输赢，是一仙较大过一仙。你有东调名将四顶山，我就移山倒海含梨花；你有恶价迎亲的周公，我就破发出价桃花里。这就是举例啦吼。实际上，周公甲桃花里目前伫宜兰是属于罗东电安宫。这个是这个上帝阿公，也就是先天上帝。这个电安宫，这个庙内底伊都毋是属于北管县社，真正是有这两尊，这两尊伫咧罗东。这个传说咧，是毋是听到感觉讲真精彩吼？都你讲啥我就讲啥呢，小对赌安尼，小饼赌啦。目前依然确实真侪甲大神人起源有关系的讲法，拢是根据着咱拄讲黄文博这位民俗研究者的讲法来的。但是咧，后来嘛有人开始搁较深入调查依然的大神人身世之谜，感觉讲以目前情形来看，敢若无啥对同咧。敢讲即个大神翁的发展来自北管新旧派的斗争，即款讲法毋对咧。确实吼，安怎呢？咱伫即个真济庙的出巡，拢会看到三太子李老车的大神翁哦，甚至讲高雄嘛较济嘛，即个电音三太子，电音三太子嘛即个物件吼，当然依然嘛真济啦吼。即是阮无发电音啦，甚至讲我大遐附近吼，即个土地公庙因那个有仙洞会，仙洞嘛吼，就是拢是囡仔看迄落去。对啦对啦。一边都金车、木车、路车三只车，就是伊两个阿兄啦吼。李靖有三个囡仔嘛，是三公主嘛，头前两个大公主、二公主嘛拢有哦。这毋是三只车啦，三个太子。三个太子，但是大字较无名啦，较无人捌。后来嘛做新名啊吼。对啦，较无人捌。当地位悬咱拢叫太子啦，较早是公主。是讲奇怪啦吼，我阿兄乃无阿爸。对吧？哈，那照你讲，大神人若为北管发展起来，那三太子四界拍拍走，
托塔天龙李靖煞拢无看到人影，怪怪的对无？你正好 get out 啊！其实咧，宜兰大新翁事件的起源啊，咁正是因为北管斗争来发展咧。后一回，咱为明神信仰冥冥之中自有注定迄个明神明神信仰来看宜兰大新翁的发展。今日即个故事就要讲到遮。对袂动了啊，那好大咯。嘿，今日可能大家听到我尽量会剪掉，但是加减也听到即寡扫的声，大家就较见谅。较真实的啦。嘿啦，你毋是有一个即个笑话要互大家用？好啦，你先念互我听。12生肖，你慢慢讲，你捌无？来，台南我知影因教厝牛好兔吼，我用咱家己宜兰的讲法吼，有的所在龙较接读龙，但咱遮读龙较济。我自细汉，阮自细汉差不多国小都拢会晓背啊。好，饲牛好兔龙蛇尾用高低高低。你想给人听无啦？我读一遍就说饲牛好兔龙蛇尾羊狗鸡狗猪。饲牛好兔龙蛇尾用高低高低。这学做12个生肖啦。咱定拢问讲，你属什么？那大家你想啥？甲你问讲，你想啥？你属什么？嘿，做你想啥？大概啊，讲知影即个几岁，因为看这人形啦吼，若讲你问你的先生来讲，我就大概要你有几岁安尼。好，你即马甲这12个拢讲出来了吼，我讲一个冷笑话，算冷笑话别紧啦吼。朋友对你讲这12先生甲你讲你听，你拢熟悉你想看觅呢？有搭即个12只内底有搭一个搭一只动物，迄个棒拢袂去甲定好，来互你想看觅咧。好，咱即个答案后礼拜再来安尼后礼拜开头来公布安尼好，你个想看觅咧真趣味啦。好，然后大家要看觅讲12生肖内底。搭一个动物龙嘛算是动物的一款啦，拢算在内吼。12生肖内底蠓也无定搭一位啦，简单讲就是安尼。无毋敢去甲加，就是只有一只鸟好，咱今日故事就讲了啊先安尼毋知大家对即集有啥物内容、啥物款的想法咧？对即集的内容听若是有介意，或者是有啥物款的指教甲建议，拢欢迎你到 Apple Podcast、Mixerbox、Firstory 留话互我。即个最近我感觉留话即个频率有较低，小可伤心既然讲伤心希望讲大家有机会，尤其你若是用即个 Apple Podcast， 因为这是大家看会到当然你若伫 Spotify 留，我一段时间嘛会去看一遍，只是讲我平常时较无看到迄个台啦。当然尽量是我希望讲，因为 Apple Podcast 是互大家伫使用的时阵就看会到，那有搁较侪人留话5粒星互咱讲一寡你的感想，其实对推荐别人搁伫观望，尤其咱的频道的名你其实看袂出是台语，我讲实在。对，那真侪人，你若伫顶悬敲吹你拍台语袂出现咱的频道当然所以讲毋知要安怎来。这就是爱靠咱的听友啦吼，斗相共加伫咧 Apple， 你若是使用即个 iPhone 手机互相小推荐介绍一个尽量会使替咱留话拍5粒星留话，互大家知影讲这节目介绍你的朋友，若要学台语的来加减甲阮听故事。我前几工伫网络顶悬有写一句话，我袂记得我讲啥过来过几工都有人甲我讲伊即届即个台语的会考内底都考着佫真正嘛发生过类似的代志所以即个大家加听，相信对考试，尤其你，因为我知影讲台语，我是无去考，但是我知影讲台语考试有讲甲听的部分，听咱的节目绝对对你的讲甲听有正大的帮助，一定有到3工着。若是要增加你的这台文本身的能力，你会使伫咱的 Facebook 顶悬，因为咱我正正悬的比例，毋是每一篇，但是有正悬的比例，我用台文来写，有当一写落长，我嘛内底有真侪讨论一下，一寡新的名词、新的用法，是毋是会使安尼讲，内底拢有真侪讨论，我大概使伫内底伫互动，就是安尼希望咱若有用 iPhone 或者是你是 Spotify 伫听收听的朋友，特别劳烦恁会使拍5粒星，留下你的即个意见安尼。加减讲介绍即个，有要学台语的有兴趣的，尽量你甲介绍。互阮一寡支持甲鼓励啦。
当然朋友伊咧愿意一杯咖啡一包南喉糖的钱，大家听我这声知影讲南喉糖真欠款。来鼓励，你话随讲随扫，真害美啊！来鼓励阮做搁较济创作，嘛会使点下小 note 就是说明区的即个赞助添油香的连结网链啊。教父是随喜生意食最甜，南山表心意大笔的我嘛介意，毋管这也少，感谢你的支持，咱今日就到这咯。谢谢你咯，拜拜，拜拜。